小熊，来姨，你可算回家了。对了，我爸我妈还有妹去哪儿了？你妈带着瑶瑶要跟你爸离婚，这会儿人应该在火车站呢，你快去找他们吧。你妈看着你心一软，可能就不走了。瑶瑶，喂，听你妈妈话啊。他爸，我们非得走到这一步吗？秀儿要是回来，看不到我们，他该怎么想啊？你看你，这是怎么了？咱们事先不都说好的了吗？ 你看你怎么又这样了？行了，别哭了，听你妈妈话啊。广州那边啊，亲戚把一切都安排妥了，日子肯定比这好。我就是担心呐，担心你们娘俩会寄人篱下，万一真要是那样的话，你们就忍着点，受点委屈啊。喂。 快走吧，快走！妈，妈，妈，你干什么呀？这是，你们为什么要离婚？妈为什么要走啊？爸，咱们家这么些年风风雨雨都过来了，当年妈被打成反革命分子，你爹是丢了工作也要守住这个家，现在到底是什么大不了的事？你非得让妈走啊？爸。 瑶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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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怪哥哥不好，哥哥回来晚了，哥哥再也不走了。瑶瑶，跟哥哥回去一起过年，吃饺子好不好？嗯。妈妈，我冷，我想吃饺子，我们快回家吧。妈。 长大了，妈，我回来了。咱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，咱们回家一起慢慢商量嘛。那一家人在一起不比什么都重要啊。妈，跟我一起回家吧，妈。爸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还不把孩子走？瑶瑶，走，瑶瑶，妈，走，妈，妈，你别这样，妈，妈，你别这样，妈。 瑶瑶，爸，你忍忍啊！爸，你到底是干什么呀？爸，我求您了，你别让妈走行不行啊？爸，你想知道怎么回事？那我就明明白白的告诉你，我和你妈妈离婚了。 他也同意，儿子，爸这辈子只有一个愿望，那就是希望你能考上大学。可是你妈的头上还戴着反革命的帽子，这个帽子不摘下来，你的前途就会受到影响。我不要考这么大学，我要你们好好的在一起。 家都没了，靠大学有什么用？我希望你说这句话。我和你妈妈苦了半辈子了，我们不想看到你跟我们一样苦下去，你明白吗？你明白不你？我不明白，我也不想听。 你们还上不上呀？车马上要开了。妈，孩子走！妈，妈，孩子走！妈，你别走！妈，妈，瑶瑶，瑶瑶，妈，你松开我！妈。
娘呢？您买了？过年好啊！过年好！你要再不出来，我以为找错门了呢。哎，这大过年的，你们家怎么灯关的那么早啊？我爸睡了，叔叔这么早就睡了？哟，那我走了啊！哎，别，我正好也想出去走走，咱俩一起吧。行啊。哎，有酒吗？ 我看看去。啊。弄了半天，原来是我还没进家门，敌人就把我的老底给掀了。呵，我爸一听说我是偷跑回来的，脱了鞋就要抽我。以我跟他多年的斗争经验，这个时候就四个字儿：躲为上策。你说躲得了初一，也躲不了十五。躲一天算一天呗。 那也不能现在回去吧，老爷子正在盛怒之下，那回去不是找抽吗？然后我就躲啊躲啊躲啊躲，躲到立秋他们家，结果他那个妈和他那个姐根本就不待见我，一个饺子都没让我吃完就把我给赶出来了，我从来就没过过这么糟心的年。哎，我说了半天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耷拉着个脸。 糟心的是我，又不是你。怎么了？没事儿。去，哎呀，你看你那个样子，你说没事儿就是有事儿，肯定有事儿，说出来，兄弟帮你分担分担。真没事儿。行吧，你说没事儿就没事儿，不愿意跟我说是吧？不说我走了，自己过年去了。我爸妈离婚了。 我妈带着我妹妹走了。为什么呀？我爸妈想让我考大学，以后能有出息。我妈却戴着顶反革命的帽子，一直没摘。我爸怕连累我，就跟我妈离了。所以这过年，就你跟你爸在家。 干一个吧！来，为了咱那兄弟，哎，不不不不不，为了我这个黑户，爷，哎，下雪了，下雪了，瑞雪兆丰年啊！你看多好的兆头，有雪，有酒，有兄弟，这才叫是过年呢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！我告诉你啊，下了这场雪，来年什么都好了。大雪压青松，青松挺且直。 要知松高节，待到雪化时。好，干！
来一口，哎呀，等会儿，金沙水拍云崖暖，大渡桥横铁索憨，更喜名山千里雪，三军过后尽开眼。所以呀，革命先烈很早就教导过我们，没有什么是过不去的。就像我赵小强，现在是个黑户，但总有一天，我要把他变成红的。对，我也一定要考上大学，完成我爸的心愿，然后把我妈和我妹给接回来。多好啊！